这些不好的习惯。说到这里啊，有些朋友会说，烟为什么不可以抽啊？经上也没讲不抽烟。经上是找不到不抽烟这一条，但是佛的教戒中精神具备了，凡是对我们有伤害的这些行为都应该把它改过来。抽烟有害身体，而且会污染环境，它有很多副作用，所以应当要去调整。但是对于初学呢，这些不要求，你要告诉他都不可以，他就不进来了。所以给他一个机会慢慢走进来，走进来之后再继续学习，这有一个过程。我们已经学了很长时间了，就不能再退回去了。不要今天啊终于找到借口了，法师说了可以，什么都可以。所以这个地方要说清楚，不能产生误会。佛法是教我们学觉悟的，觉悟跟智慧是一桩事情，觉悟的人一定有智慧。有智慧的人在生活中表现出来是什么样子呢？就是佛门里面常说的看破放下。看破就是智慧，放下就是智慧的做法。那么我们啊，在这个地方也要对看破放下有正确的认识，不能误会。因为很多人听到看破放下产生误会了。怎么说误会呢？学了佛之后听到法师讲要看破要放下啊，有一位女士啊，她真的就照做，回家之后就跟先生讲，我把你看破了，明天咱们离婚。然后跟孩子们说，你们自己看着办，我把你们看破了，我要放下你们，明天开始我不下厨房了，厨房我也看破了，我也放下了，你们自己看着办。到公司里面跟老板也说，我不工作了，我看破了。这样看破放下没多久啊，发现生活中出了很多问题，可能最后连自己最基本的生活保障都维持不下去了。再回过来问法师，法师啊不会认账，这个地方要说清楚，法师教的看破放下我们要正确理解。看破是一种心态，放下是一种处事方法，这个地方啊不能搞颠倒了。很多人该看破的地方不看破，不该看破的地方偏偏看破，该放下的地方不放下，不该放的地方偏偏放。就像刚才我们假设的这一位女士了，什么是该看破的呢？她的烦恼该看破，她的执着该看破，她的固执该放下，可是她没有。哪些是不应该放下的呢？本份工作不应该放下，他偏偏把这个放下，是整个颠倒了。所以在这个地方我们要正确去认识，看破什么呢？看破这个世间种种名闻利养，种种诱惑。看破的意思就是看透了，我不再去计较，不再去执着了。一般人都在为名为利却忙碌，我现在认识到了，原来为这个没什么意思，我不再为名利去忙碌，看破了。不再为名利忙碌并不是我不再忙碌了，我把这个看破了，我认识到我的忙碌不再是为名利，而是为了帮助众生。这一念转过来不一样，事情还是照做，性质不相同了。没看破的人呢，他天天在工作，拼命在赚钱，为的是什么呢？为了自己享受，为了自己得到更多。看破之后还在继续赚钱，继续工作，
这是为了尽一份责任，我为公司工作，这是我的责任，同时也是在向社会付出。如果我们的心量更大，我借这个机会也可以利益很多众生，我们做的产品啊，很多人可以用啊，我们就是在广修供养，也是在忙，可是忙的不一样。放下迷惑的人，就是看不破的人，也把很多东西放下。放下什么呢？譬如说把佛法放下了，很多人说我很忙啊，我没空啊，学佛不要紧了，退休之后再说了，退休之后还有很多事情，到什么时候才来学啊？哎呀，这辈子恐怕没时间了，下辈子吧。我们常常遇到这样的人，有缘遇到佛法介绍给他，就找很多理由说我很忙很忙啊，我也知道佛法好，等等吧，等什么时候退休了，至少等我的儿女长大了，儿子长大成家立业，我把事业交给他，我再回过来学佛。结果过了几年啊，儿子长大了也成家了，就问他，哎，你现在可以有空来了解一些佛法吗？说不行啊，儿子是成家了，可是媳妇又怀孕了，我要等到孙子生下来，孙子生下来之后又问，你现在有空吗？更没空了，我要照顾小孙子啊，要等到孙子长大，等到孙子成家呢。好，20年又过去了，差不多了，再问他，你现在可以放吗？不行啊，孙子还有孩子啊，我要等到孙子的孩子长大。很多人就是在这样的循环当中，这一生白白过去了。尤其是有佛法在这个世间的时候，假如人的一生这样过去，那真就叫空过了。这一生得人生了，真的把这个人生的大好机缘浪费过去。经上说人生难得，人生之所以难得，是因为得人生之后可以很好的去听闻佛法。如果一个人在这一生当中有佛法可以听闻，却错过了这个机会，那是他大的损失。所以有听闻佛法的机缘，我们应该珍惜。自己有朋友啊，也要告诉他，哎呀，你要不听闻佛法，这是你一生最大的损失啊，比你损失100万都要严重啊，这个是真的，一点不夸张。大唐西域记里面记录有一段，玄奘大师在古印度取经的时候一段小插曲，就是玄奘大师当年到印度去取经啊，中国人很熟悉唐三藏。玄奘大师是非常了不起的一位大德，取经的过程非常艰辛，我们都知道。那么到了印度拿兰陀寺之后学法，亲近戒贤论师，戒贤论师专门为他讲瑜伽师地论。在这个过程中啊，遇到有一个人，一个婆罗门，也是一个宗教人士啊，他自己说他一段经历，他有一天啊听戒贤论师讲法，听得很欢喜，在那边情不自禁啊，又是痛哭流涕，又是手舞足蹈，大家都觉得很夸张，问他怎么回事，他就说啊，我现在终于知道佛法太好了。他说前段时间啊，我去拜观世音菩萨，印度的观世音菩萨，在印度有一个地方有一尊观世音菩萨很灵，很多人都去拜，他呢也就很虔诚去礼拜观世音菩萨，结果感得观世音菩萨现身，观世音菩萨就问他说，你有什么心愿啊？他就说，我想啊来生做国王，我这一生辛辛苦苦的修行不为别的，希望来生做国王。
观世音菩萨就说了，我告诉你啊，现在啊，在拿兰陀寺的戒贤论师正在讲经说法，你做什么国王啊，你呀、啊、有机会去听他讲一座法，比来生做大国王要好上百千万倍都不止啊，所以你赶紧改发愿，不要做国王了，赶紧去学佛去听经。这个婆罗门很难得，就听了菩萨的教诲，赶到拿兰陀寺来听戒贤论师说法啊，听一座法，然后听得很欢喜，把这一段因缘说出来，大家才知道原来呀、啊、这样殊胜。你看，听一座法比做国王的果报都要殊胜啊，所以今天在座诸位啊比总统都厉害，这个是真的，观世音菩萨讲的。我们听进经上讲的有道理啊，只要一个人一生当中曾经听闻过佛法，他将来一定会因此成佛。做总统怎么能跟佛相比呢？如果他在闻法当中觉悟了，不用等很长时间，他这一生就可以成了，这个国报太殊胜了。不要说是世间的国王总统啊，就是大梵天王也不能跟这个果报相比啊。所以人生可贵呀、啊、就可贵在这里，有机会听闻佛法，何况在我们这个时代有机缘佛法还在，所以有闻法的机缘我们应该很好的去把握。我刚才听到我们李会长讲啊，我们有些同修啊确确实实很难得，说这几天啊专门请假来听经，我自己很惭愧，但是同修们啊这样求法的热忱，自己一定会有相应的收获啊，倒不是说法师讲的怎么样，自己有这一份诚意一定会有所领悟。佛法是一个人在生命当中不可或缺的精神粮食，听闻佛法之后人或多或少有所启发，就叫觉悟，觉悟之后回到生活中可以解决很多事情，化解很多烦恼。这是我们说看破放下，从哪个地方做起呢？佛在经上啊是有明确为我们说过的，就是放下这一桩事情。有一天有一个印度教的信徒，印度教就是婆罗门教，他来拜佛带了两盆鲜花来供佛，见到佛之后佛就叫着他的名字，说婆罗门啊，请你放下。婆罗门很听话，就把左手的鲜花放下，佛接着又说请你再放下，他又把右手的鲜花放下，佛接着说请你继续放下。婆罗门不理解，说佛啊，我没有东西了，我手里面空空的，还让我放下什么呢？佛就说了，我是让你放下心中的执着啊，这就是我所说的法。的确大家读经啊，大小乘经典都是这么讲，佛法教我们什么呢？放下执着而已。那么我们学放下也是从内心的执着开始，不是放外面的东西啊，不是说我们学了佛之后什么事情都不做了，不能这样理解啊。学了佛之后我们本分的事情要继续去做，而且要做得更加认真。那我们要放的是什么呢？放下内心的贪念，放下内心的嗔恚，放下内心的嫉妒，放下内心的抱怨，这些是干扰我们幸福生活的罪魁祸首。就是我们的生活之所以痛苦，并不是工作造成的，不是我们的遭遇造成的，是什么呢？是内心的固执造成的，内心的执着造成的。
我们之所以痛苦，就是这些错误的执着给我们带来的。同样道理，一个人要想快乐，把这些执着放下就可以了。我们举一些生活当中比较实际的例子，哪些是急需要放下的，大家可以自己想一想，哪些事情让自己烦恼，先把这些事情在内心里面放下。哪个人最让自己痛苦，从内心里面把这个放下。那么一般人在生活中常常